援助，一份神秘大礼已经抵达，将助力俄罗斯扭转战局，战斗民族终将迎来胜利的曙光。究竟这份大礼是谁送的？本期视频就让小编为大家一一揭晓。近期俄罗斯的处境可谓是相当窘迫，这场较量现在看起来必然是一场阴谋，他们的目的也并不是打败大俄，而是拖垮他。眼看他们的目的就要达成了，却突然传来一则振奋人心的好消息，一份重达10万吨的大礼抵达俄罗斯。要知道这10万吨的大家伙来头可不小，如果一旦用在战场上，或许能改变战局，甚至直接结束战斗。而这次助力大俄的国家不是别人，就是大家心心念念的泱泱大国中国。我想这时大家一定跟我一样激动不已，那么请在评论区打出中俄友谊长存吧。截至目前，俄乌之间的较量已经持续将近1年了，这本是一场赢面极大的较量，却在老美等国的帮助下愈演愈烈，直至今日也没有要停止的意思。而我们也是一步步看着大俄从实力战硬是被拖成了消耗战。在此期间呢，大俄每天都要消耗数万发武器弹药，这样下去，即便是再大的骆驼也终究有倒下的一天。最可怕的是，目前俄罗斯的经济也受到了重创，就连国内唯一一艘巡洋舰库兹涅佐夫号航母也被损毁了。而作为大俄最好的邻居，我们国民也是替大俄各种担心，生怕大俄最终敌不过整个欧洲，落得战败的下场。时刻都要刷新一下每日头条，看看俄乌的最新进展。我们日盼夜盼，终于盼到了好消息，我国一艘重达10万吨的巨型船坞成功抵达俄罗斯。这消息一出，可把老美等西方国家给气炸了。这触手可得的胜利，难道要被中国给破坏了吗？他们估计掐死我们的心都有了。但是这对于俄罗斯来说，却是有史以来最好的消息了。他们的最强援助终于来了。那么这10万吨重的船坞的抵达意味着什么呢？是否真的如外界所说，能够帮助俄罗斯扭转战局呢？首先提到中国制造，那可是如今响当当的名片，尤其是近年来越来越多的国家对中国制造给予了肯定。咱们国家实力已经无需多言，而在这关键时刻，中国向俄罗斯交付的这10万吨的巨型浮船坞，也就意味着库兹涅佐夫有救了。该船坞舰长约350米，宽度为95.5米，搭载了2台重达50吨的大型起重机，能够一次性抬起将近10万吨的船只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该船坞不仅能够用来建造以及维修舰艇，还可以用来打捞沉船和护送舰艇通过潜水航道等。细心的朋友呢，一定看出来了，这不就是为俄罗斯量身打造的吗？是不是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其实俄罗斯的库兹涅佐夫号此前就发生过多次意外，但是像这么大的玩意儿维修呢是非常困难的。最关键的是，大俄那里并没有可以容纳它的船坞，因此只能一拖再拖。这次俄乌冲突更是遭到了重创，大俄也是实在没有别的办法，只能眼巴巴地看着库兹涅佐夫号消亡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中国为大俄送上厚礼，载重10万吨的巨型浮船坞已经抵达俄罗斯。普大帝这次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脸，库兹涅佐夫号再也不用苦等了。对着我国的船坞抵达，航母的维修工作也可以立刻进行，很快库兹涅佐夫号就可以起死回生。那么这船坞究竟是什么来头呢？有那么大的能力吗？这就要说一下咱们中国的浮船坞发展史了，那可谓是一把辛酸泪啊。首先我们要知道什么是浮船坞。浮船坞呢，可不是巨型大船，而是一种大型海上设备，除了能够维修和保养大型舰艇以外，还能够打捞沉船。要知道浮船坞的作用十分巨大，海上很多大型舰艇包括航母都离不开它，所以深知它重要的我国曾在上世纪60、70年代就开始研制浮船坞了。那时的西方等国已经拥有了比较完善的浮船坞建造技术，可是我国却连起步都算不上，落后的不是一星半点。按照人家西方国家的规定，举重能力在4000吨左右的属于小型浮船坞，4000吨到1500吨属于中型浮船坞，15000吨以上才是属于大型浮船坞。而我国当时要技术没技术，要实力没实力，所以很长一段时间只能以小型浮船坞为主，但是我们却从未想过放弃。直到后来我们的东风号万吨级远洋货轮的出现，我国才开始研究大型浮船坞。随后我们马不停蹄又研发出了举重力在6000到7000吨的中型浮船坞中山号，从此打破小型浮船坞的魔咒。后来我国的浮船坞犹如开了挂一样，开始频繁在国际上亮相，甚至打造出了一座10万吨级的浮船坞。
一举超越西方等国，连日韩两国都相继来我国进口副产物。就当很多国家认为这已经是中国极限的时候，我国又完成了30万吨副产物的研究工作。据说这座副产物的举重力能够达到8.5万吨，这一结果令世界各国都为之震惊，就连鼻孔朝上的老美都俯下身子来我国进口副产物，可见中国制造有多牛了。如果你也觉得中国制造牛，请在评论区打出“中国制造世界第一”8个大字。如今在俄乌冲突关键时刻，中国向俄罗斯交付10万吨副产物，也向世界再次证明中国制造的实力。其实对于中国帮不帮大俄这个问题，仿佛一直具有争议。俄罗斯对中国的重要性毋庸置疑，在如今的国际形势中，中俄就像捆绑在一起一样，所以俄罗斯有困难，我们如果不帮呢，下一个就很有可能是我们，所以这忙肯定是要帮的。于是在事情发展到白热化之时，我们果断出手也是正常操作。而且我国的副产物远销世界，凭什么不能去俄罗斯呢？而大俄等候多时后，也终于迎来了最强援助。这款由中国制造的载重10万吨的巨型副产物，型号为 PD-100， 是由我国的红星造船厂生产的。随着它的抵达，也会成为目前俄罗斯境内规模最大、等级最高的副产物之一。要知道，俄罗斯之所以如此迫切需要我们的副产物，主要还是因为他们的库兹涅佐夫号对于俄海军来说实在太重要了。这艘航母是在苏联时期就开造的老型航母，吨位仅有 6.7 万吨，技术水平也不怎么先进，但是却是俄罗斯海军的绝对核心。可以说，一旦失去了库兹涅佐夫，俄海军的威慑力会大幅度下降，海上力量如果受到影响，那可能会直接影响到整个战局。况且以俄罗斯现在的造船技术实力来看，在短期内不可能也造不出航母，而且在西方等国的联合打压下，能够给他们提供帮助的国家实在不多，而中国能在这么关键的时刻出手，也令战斗民族感到了无限温暖。我们的 PD-100巨型副产物更是给了俄罗斯增添了无限生机，为中俄友谊发展奠定了夯实的基础。不得不说，中国为俄送上的这份厚礼实在是恰到好处，尤其是在俄乌交锋的关键时期，说不定还能助俄一臂之力，扭转如今的局势。大家觉得有这个可能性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对于中俄之间的友谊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